我是全网黑的社恐花瓶，直播时被逼回应黑料，提词器上写着准备好的公关稿，我却对准话筒，声音发抖却清晰。顶流陆晨先生，你隐婚3年的妻子，知道你在杀青宴卫生间门口摸我的手吗？全场死寂，弹幕爆炸，灯光骤灭，我被拖下台，手机烫到爆炸，热搜前10全是我。陆晨发来短信，开个价，删博道歉。他不知道，那些能毁掉他的录音，全是他亲手交给我保管的。他以为我是最好控制的棋子，却算错了一件事。铺子急了，不仅会咬人，还能掀翻整个棋盘。灯光刺得我眼睛发疼，我能听见自己心跳的声音，咚咚咚，像是要撞碎肋骨冲出来。手心里的汗把话筒浸得滑腻，指尖冰凉的发麻。台下黑压压一片，我看不清任何人的脸，只能看见提词器上那行四目的字：苏软软，请对近期网络争议进行回应。弹幕在身后的大屏幕上疯狂滚动，哑巴花亭滚出娱乐圈，看见他就烦，能不能换人？听说上次拍广告晕倒了，就这心理素质当什么艺人？经纪人李姐在台下对我使眼色，嘴唇无声的动着，说话啊，随便说点什么，我知道我该说什么，准备好的稿子就在脑子里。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会继续努力，请大家给我一点时间。这些句子我背了整整3天，可我的喉咙像被水泥封住了，空气稀薄的让人窒息，耳鸣声越来越响。我想起小时候被同学锁在储物柜里的感觉，黑暗、拥挤，喘不过气。我想逃，腿却像钉在了地板上。导播在耳机里催促：苏软软，30秒，不说话就切广告了。李姐的脸色已经铁青，闭眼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这是我上台前陆晨教我的方法。他说，紧张的时候就想象自己在对最信任的人说话。我睁开眼，对准话筒，声音抖得不成样子，却清晰地传遍了整个演播厅。第一个问题，停顿，全场安静了一瞬。顶流陆晨先生，我听见台下传来倒吸冷气的声音，导播在耳机里喊，他在说什么？台本里没有这段，但我停不下来了。你那位隐婚3年的妻子，我的声音奇迹般的平缓下来，知道你在深渊杀青宴的卫生间门口摸我的手吗？死寂，绝对的真空般的死寂，连弹幕都停滞了3秒。然后轰，现场观众的惊呼声，工作人员的奔跑声，耳机里导播的怒吼声混作一团。大屏幕上的弹幕井喷式爆发，密密麻麻盖住了我的脸。卧槽，陆晨隐婚摸手，卫生间门口，苏软软疯了。灯光突然全灭了，有人抓住我的胳膊把我往后拖。我在混乱中看见李姐惨白的脸，她嘴唇哆嗦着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完了，我们都完了。我被塞进保姆车时，手机已经烫得像要爆炸，热搜前10条全是我的名字。苏软软爆料陆晨隐婚，陆晨摸手门，苏软软直播事故，深渊剧组杀青宴。字条后面跟着深红色的豹子。我的微博粉丝数正在以每秒几千的速度上涨，全是来骂我的私信和评论。李姐在副驾驶座小打电话，声音带着哭腔，王总，我真不知道他会，是，我们马上处理，封口。可是现在已经，电话那头传来咆哮声，虎下后座缩了缩肩膀，手机震了一下，是一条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。谁告诉你的？我知道那是谁，那个在杀青宴走廊里拦住我，手指有意无意划拨我手背的男人，那个镜头前永远温柔绅士，镜头后眼神像打量商品一样的顶流陆晨。我没回，因为第2条短信紧接着来了，开个价，今晚12点前删博道歉，说你精神失常，胡言乱语。车窗外霓虹闪烁，这座城市永远这么亮，亮到照不见阴影里的东西，但我看见了。那天晚上卫生间门口昏暗的灯光下，他凑近时身上昂贵的香水味，他手指的温度，还有他压低声音说的那句，你跟了我吧，比你当替身强。我当时吓得转身就跑，现在想来，该跑的是他。回到家时已经凌晨2点，老式小区的电梯坏了，我爬了8层楼才到出租屋门口，楼道里的声控灯忽明忽灭。我在黑暗中摸索钥匙时，听见楼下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不止一个人，我的心跳又加快了，手指抖得对不准，锁孔，脚步声越来越近。苏软软，一个陌生的男声响起，我们是娱乐最前线的记者，能采访一下您今晚的爆料吗？闪光灯亮起的瞬间，我终于打开了门，闪身进去反锁，背靠着门板滑坐到地上时，我才发现自己浑身都在发抖，手机还在震个不停。陆晨工作室发了严正声明，要追究法律责任，他的粉丝开始大规模举报我的社交账号，几个营销号同时发文说我有精神病史，长期服用药物，但奇怪的是，没有人否认隐婚的事，一条都没有。第2天早上，我是被砸门声吵醒的，门外站着3个西装革履的男人。苏小姐，为首的那个递过来一份文件，这是解约合同，由于您昨晚的行为严重违反艺人职业道德，给公司造成巨大损失。我没接，违约金多少？对方报了一个数字，是我当替身演员10年也挣不到的数目，如果付不起，他笑了笑，我们也可以走法律程序。门关上后，我蹲在地上数银行卡余额，67432块8毛，其中4万还是上个月拍水下替身差点淹死换来的补助金。手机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。喂，苏小姐吗？是个温和的女生。我是真相追击节目组的导演周薇，我们想邀请您参加下一期直播访谈。我愣住了，什么？我们节目专门做深度访谈？
周薇说得很慢。昨晚的事我们看到了，我们相信您不是无故说那些话的人。我不信。你们想要什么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真相。周薇说，娱乐圈需要敢说真话的人。我知道这是个陷阱。真相追击，以犀利提问著称，但也以翻车闻名。好几个嘉宾都会被问崩溃过，现场直播无法剪辑，没有重来的机会。而我这种社恐上台大概会直接晕倒。当我听见自己说好，挂掉电话后，我打开床头柜最底层的抽屉，拿出那个旧手机屏幕塞得像蜘蛛网，但还能开机，里面只有一个音频文件夹，标注着日期和名字。每一个文件都是陆晨亲手传给我的，存好。他说这些的时候，总是漫不经心地看着窗外。如果哪天有人欺负你，就放一段出去。我当时以为他在开玩笑，毕竟我只是个廉政廉静、头都没有的替身，谁会欺负我呢？现在我知道了，他是认真的，而且他给我的不是防身武器，是核弹按钮，而我已经按下了第一个键。而复始再也停不下来。真相追击的直播间在线人数突破了平台历史记录，弹幕快得看不清字，所有人都在等我出现，等我开口，或者等我再次晕倒成为新的笑话。周薇坐在我对面，笑容得体。苏小姐，欢迎来到真相追击，今天我们聊点真实的。我说好，然后握紧了藏在桌子下面的手，那里有个微型录音笔，正在工作。第一个问题是关于昨晚爆料的真实性。我看着镜头，想象着陆晨此刻可能正坐在某个豪华公寓里看着直播，手里端着红酒，等着看我出丑。我说我有证据。现场哗然，周薇的眼睛亮了起来。可以展示吗？我把旧手机连上了直播设备，点开了那个标注着2022年5月22日的文件。陆晨的声音从音响里传出来，清晰冷静，带着他特有的那种慵懒的磁性。隐婚的事必须无死公关方案 B， 如果被曝光就说他是疯狂私生饭，伪造录音。直播间炸了，弹幕从嘲讽变成震惊，再变成愤怒。陆晨的微博瞬间沦陷，工作室的电话被打爆，热搜再次瘫痪。而这次后面跟着的不只是爆，还有鲜红的肺。周薇看我的眼神变了，变得探究，变得警惕，变得兴奋。他问出了所有人都想问的问题。苏小姐，这些录音您是从哪里得到的？我看着镜头，慢慢的说。下一个问题，那期节目之后，我成了娱乐圈最可怕的存在。不是因为我能说，而是因为我说的都是真的，而且我有证据，每一次开口都精准的戳破一个光鲜亮丽的谎言，每一次爆料都让一个所谓的得意伤心的前辈人设崩塌。他们开始叫我闭嘴女神，因为只要我开口，就有人要完蛋，也有人试图让我闭嘴，用钱、用权、用威胁，李姐哭着求我收手，说再这样下去，我们真的会没命。我说我们已经没命了，从踏进这个圈子开始，我们的命就不在自己手里了。陆晨终于亲自来找我了，在我租的那个破旧小区的楼下，他戴着口罩和帽子，靠在黑色的轿车旁，路灯把他的影子拉得很长。他说谈谈，我说没什么好谈的。他笑了，那种冰冷的没有温度的笑。他说你以为你赢了是吗？你知道你现在得罪那多少人吗？资本、导演、制片平台，他们联手下周一就会全网封杀你，所有社交账号都会被注销，所有过往作品都会被下架，你会像从未存在过一样消失。我说哦，然后转身要走，他就一把抓住我的手腕，力气大得吓人。近距离看他的眼睛很红，像很久没睡好。他说你到底想要什么钱名？我可以给你比现在多10倍，只要你停止爆料，把剩下的录音都给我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慢慢的说，我想要你承认。他一愣，承认什么？承认那天晚上在卫生间门口，你真的摸了我的手，承认你的隐婚是真的，承认你给我的那些录音源，本是想控制我，却成了反噬你自己的武器，承认这个圈子里所有的光都是人造的，所有温暖都是表演，所有真心都标好了价格。但我没说出口，我只是抽回了手，转身上楼，听见他在身后低吼，你会后悔的。我没有后悔，我只是累了，连续3周的直播采访，每下一次都要面对无数摄像头，每一次都要重复那些肮脏的秘密，每一次都要看着那些曾经高高在上的人在我面前脸色惨白，如丧考妣。我开始理解为什么陆晨要把这些给我，因为他自己也不想再背负了，他想找个人替他记住，替他揭露，替他承担这份沉重的真相，而我是最合适的人选，因为我是个社恐，因为我不起眼，因为我看起来最好控制。但他算错了一件事，兔子急了也会咬人，更何况是人。封杀令如期而至，周一早上我的微博账号显示长登录不上所有视频网站，搜不到我的名字，甚至连之前当替身的那些剧集里，我的背影都被 AI 换脸技术替换成了别人。李姐发来最后一条消息，说她被公司辞退了，让我保重，然后拉黑了我所有联系方式。世界安静的可怕，仿佛我真的从未存在过。除了那个旧手机，它还在震动着，收到一条又一条匿名信息，适可而止吧，小心出门被车撞。知道你妈住哪个医院吗？最后一条让我浑身的血都凉了。我冲出家门打车去市立医院，路上堵得要命，每一秒都像一个世纪那么长。我终于明白为什么那些人能肆无忌惮，因为他们真的没有底线，而我唯一的底线就是躺在病房里的妈妈，她什么都不知道，还以为女儿在去组拍戏，很快就能大红大紫给她买大房子住。赶到医院时，妈妈正在睡觉，护工说她今天状态不错，我刚松了口气，
转身就看见走廊尽头站着2个穿黑西装的男人，他们朝我走来，步伐不快，但压迫感十足。退无可退的时候，身后病房的门突然开了，护工探出头来说：“苏小姐，有您的花花。”一大束白色百合放在妈妈的床头，卡片上只写着一行打印的字，最后一字警告，落款是一个简单的字母 L。我知道那是谁，那个慈善晚宴上拉着影后的手说要资助山区儿童，转身就把捐款合同撕碎扔进垃圾桶的林总，也是现在联合封杀我的主要推手之一。他在告诉我，他能找到这里，也能做更多事。那束百合惨白的像葬礼上的装饰，散发着浓烈到令人作呕的香气。我把花扔进垃圾桶时，手指碰到了藏在花瓣深处的东西，一个微型摄像头还在闪着微弱的红光。他在监视我，在监视妈妈。他在告诉我，无论我去哪里，都在他们的掌控之中。那一刻，有什么东西在我心里彻底断裂了。我回到出租屋，打开电脑，注册了一个全新的直播账号，标题只有2个字：终局开播通知。通过几个一直默默支持我的小号传播出去，10分钟后，直播间涌入了300万人，包括所有想看我消失的人，包括陆晨，也包括那些躲得暗处的大佬们。镜头前的我没有化妆，脸色苍白，也像乌青，嘴唇干裂，像个真正的病人，但我的手很稳，声音也很稳。我说：谢谢大家来看最后一场直播，今天我不回答问题，只放一段录音。这段录音之后，我不会再出现。你们赢了，但我希望你们听清楚，听仔细。听完之后，如果还能安然入睡，那我佩服你们。然后我按下了播放。键旧手机的最后一段音频标注着日期，2023年10月7日，也就是3个月前，我和陆晨的对话地点是他的私人公寓，背景音里有轻柔的音乐和他倒红酒的声音，先是他的声音带着笑意。所以你都存好了所有文件。接着是我的声音，很轻，几乎听不清。都存在旧手机里了，你确定这些都是真的吗？他的笑声响起，低沉悦耳，比珍珠还真。不过软这些不是让你随便用的，除非停顿，除非有人真的想毁了你，或者毁了我。然后是长久的沉默，只有酒杯轻碰的声音。最后是我鼓起勇气的提问：你为什么选我来保管这些？音乐停了，陆晨的呼吸声清晰可闻。他说：因为你是最不可能背叛我的人，也是我最想保护的人。接着是一段更长的沉默，长得让直播间的人都以为音频结束了。然后是他的声音低哑温柔，认真的不像是演戏。而且你本来就是我法律上的妻子，虽然只是协议，虽然只是为了应付家里，虽然你从来不肯公开叫我一声老公，但在我这里，结婚证是真的保护你的，承诺也是真的。所以收好这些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，或者护不住你了，你就把这些放出去，让所有人给我陪葬好吗？音频到此为止，直播间死寂了3秒，弹幕彻底疯了，问号、感叹号和崩溃的表情刷满了屏幕。而我对着镜头慢慢举起左手，无名指上有一枚很细很素的银戒，我一直戴着，但所有人都以为那是个普通的饰品，甚至李姐还说过胎寒酸让我换掉。现在她在镜头下泛着微冷的光。我说：是的，我和陆晨3年前就领证了，原因很复杂，但法律上是合法的夫妻关系。而他给我的所有录音包或他自己的黑料，都是他亲手准备的离婚协议。早这签好了放在律师那里，只要我想随时可以生效。但我一直没签，不是因为爱，是因为怕离开他后会更糟。但现在我不怕了，因为已经糟透了。所以今天我把最后一个秘密也说出来，我不是替身演员苏软软，我是陆晨的合法妻子，是他选中的真相保管人，也是他棋盘上最重要的一颗棋子。只是这颗棋子现在不想再被任何人摆布了。说完这段话后，我看见直播间的人数突破了500万，服务器开始卡顿。而就在这时，病房的监控 APP 突然弹出警报提示，有人强行进入了妈妈的房间。我的心跳骤停，抓起外套就要往外冲，却听见门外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紧接着是粗暴的砸门声。他们在门外吼着让我开门，否则就要采取强制措施。我知道所谓强制措施是什么意思，他们会把我带走，关进某个精神病院，就像对付其他不听话的人一样。要是差，金锁孔转动的声音响起，门被推开的瞬间，我以为我会看见黑衣人或者警察，但我看见的是陆晨穿着黑色大衣，头发凌乱，眼底布满红血丝，像是连夜打回来的样子。他身后倒着2个试图闯进来的男人，而他自己手里拎着一个昏迷不醒的家伙，正是那个送花着林总的保镖。他把人扔在地上，反手关上门，落锁，动作一气呵成，然后转身看向我。第一句话是：妈那边我已经派人接走了，在安全的地方。第二句话是：直播关掉了吗？我愣愣地点点头。他大步走过来，一把将我拉进怀里，力气大的几乎要勒断我的肋骨。他的身体在微发抖，心跳快得像打鼓。他在害怕这个认知，让我觉得荒谬无所不能的顶流。陆晨居然在害怕他在我耳边低声说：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他不该把我一个人扔在这场风暴里，不该以为我能独自应对一切，不该用这种方式保护我，却把我推到了最前线。他说了很多话，颠三倒四的，我只听清一句：别怕，现在有我在，谁也动不了你。门外的骚动越来越大，有人在用扩音器喊话，让我们配合调查，否则后果自负。陆晨松开我，突然对着门的方向冷笑了一声，那笑声又冷又厉，透过并不隔音的门板传了出去。他说：动他，试试看。外面瞬间安静了几秒，紧接着是更嘈杂的议论声，而他已经拿起手机拨通了某个号码，语气他恢复了平日里的冷静疏离。王局长，是我，陆晨，
关于今天的事，我想和您谈谈。对，涉及非法闯入、威胁人身安全以及蓄意伤害的证据，我已经让人送到您办公室了。是的，包括林总那边，我相信法律会给出公正的处理。说完，他挂断电话，看向我，终于露出一点疲惫的笑意。他说：“好了，再轮到我们谈谈了。”我们坐在地板上，中间隔着那个婚礼的保镖，像隔着整个荒唐的世界。他问我为什么不早点告诉他那些人威胁妈妈的事。我说道：“诉你有什么用呢？你也在他们的名单上。”他说：“不一样的软软，我和他们不一样，至少在你这里不一样。”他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小盒子，打开，里面是一枚和我手上同款的戒指，只是稍微宽一些，内圈刻着我们的名字缩写和领证日期。他一直戴着，藏在项链下面贴着心脏的位置。他说：“协议婚姻是真的，但想保护你是真的，喜欢你也是真的。一开始或许是利策用，但后来不是了。你每次看到镜头就发抖，却为了守住那些真相，强迫自己上台的样子。你明明害怕得要死，却还要假装镇定的样子。你为了保护妈妈，可以豁出一切的样子。每一个样子我都记得比任何剧本都深刻。所以给我的机会好不好？不是作为顶流，不是作为合作伙伴，而是作为你的丈夫，作为想和你共度余生的人。”还重新开始。窗外的警笛声由远及近，红蓝光交替闪烁，映在他认真的眼睛里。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累极了的累，像是跑了很长很长的马拉松，终于可以停下来喘口气了。我没有回答，只是伸出手握住了他的手。他的手很大很能长，心有薄茧，那是常年举话筒留下的痕迹。而我的手很小很凉，抖得像风中的叶子，但我们握在一起时就莫名稳住了。我说好，但有个条件，以后再有这种事，你要站在我身边，而不是把我推到前面去，更不能瞒着我任何计划。他看着我突然笑了，笑的眼睛弯起来，里面盛满了细碎的光样。他说：“成交。”然后把额头抵在我的额头上，轻声说：“老婆，我们回家家。”歌词从他嘴里说出来，有种奇异的力量。我第一次没有反驳这个称呼，只是轻轻嗯了一声。后来的一切快得像按了加速键，林总因多项罪名被捕，牵扯出一连串历练，几位大佬相继落马，娱乐圈迎来了一场不大不小的地震。而我和陆晨的婚姻关系公之于众的那天，微博又瘫了。只不过这次的热搜词条变成了陆晨苏软软合法夫妻，现实把娱乐圈文照进现实。那些年我们骂过嫂子，其实是真嫂子。评论两极分化，但出乎意料的是，支持的声音占了大多数。或许是因为我之前爆的那些料让大家看清了这个圈子的另一面，也或许是因为陆晨工作释放出的那段视频。在我们公开后的第3天晚上，他突然开了个毫无预告的直播，画面里是我们家的客厅，我正在茶几前整理文件，准备成立一个非盈利性的娱乐圈真相监督机构，名字叫微光，取意于在微弱的光也能照亮一角黑暗。他端着水杯走过来，把温水放在我手边，然后很自然地揉了揉我的头发，说：“别熬太晚。”我没注意到镜头还在录，随口回了句：“知道了，老公，你先睡。”弹幕炸了他，这才发现直播没关，对着镜头挑了挑眉，说了句：“抱歉。”私人时间就直接切断了，但那几秒钟足够让所有人看清我们之间那种自然亲密的氛围，足够打破所有协议婚姻利益捆绑的谣言。从那以后，风向彻底变了，有人开始扒我们的过往，发现3年前我就出现在他的生活圈里，发现他的很多公益项目受益了，名单里有我妈的名字。发现每次我被黑得很惨的时候，总有神秘力量把话题压下去，而这些力量都指向他的团队，他们叫他护妻狂魔，叫我内娱最狠枣子。从全网闲到全网怕，再到现在的全网课堂，只用了不到半年时间。最后一次正式直播是我为微光机构做版的宣传推广，在线人数依然很多，但弹幕和谐了不少，大家都在问机构的工作方向，问我以后还会不会爆料。我说不会了，因为该说的都说完了，剩下的应该交给法律和行业自律。说完这句话后，我看着镜头甜甜的笑了一下，补充道：“所以今天不爆料啊。”下一秒，一只手从旁边伸入镜头，搂住我的腰，把我带离了座位。花宁外传来陆晨低哑含笑的嗓音：“乖，今晚该你哄我了。”然后是渐行渐远的脚步声和隐约的笑闹声，直播自动结束。黑掉的题目上最后飘过一行弹幕：“所以他们现在是真内娱最大 boss 夫妇了吧？”后面跟着无数点赞和恭喜的表情包。而我被他抱在怀里走向卧室时，突然想起第一次见面那天，我也是这么紧张，他也是这么笑着对我说：“别怕，以后有我呢。”那时我以为只是一句客套话，没想到是医生的承诺。社恐小白花终于学会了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扎根生长，不是靠着攀附别人，而是靠着自己长出的刺和身边人手心的温度。窗外的月亮很好，明天应该是个晴天。全文完。